风也太大了吧！风太强了啦！哦，你看，有人冲浪的，真的。啊，爱啲啦，家庭说你个生意头安尼较少，我望佢也服啊！我觉得我们真的要 take a walk 一下，好冷哦！我行暖暖身，真的。啊，姐姐，安尼顺便海岸行路，很不错。take a walk along the beach and enjoy the view。好选择哦，走，加油一行路。我觉得虽然是蛮凉的，但是像这样 take a walk 真的不赖，对不对？有啦有啦，按着行路行啊，有比较温暖一点。对呀，take a walk along the beach and enjoy the view， 是不是觉得不赖？几多人呢？顺便海岸线行路，哦，很棒。他澳洲说是一天可以感受到一年四季，一年。哦，他游得很前面呢，我要给他鼓掌。哇，真的很不错哈，take a walk 很不赖。刚刚还看到有人溜滑板啊，然后还有这么漂亮的 view， 还有带各位来行路。Hello， 哇，好厉害哦，好棒哦！所以他可以跟我们拍照 ，take picture。耶！你看 take a walk 真的不赖吧？对呀，还可以跟可爱的狗狗来拍幸福的照。事，我帮你拍。好。OK， 有它吗？看这里。OK，take a picture。哇！我这一整片全部看超可爱的，超热情的。哇，姐姐，你过来，顺便海岸的行。会不会土豆应该神奇？真的不错哦。海岸的更大手机。对呀。我们从白天走到黄昏，一条都落山嘞。顺便海岸景行路啊，有健康风景在行到要什么呀？海滩后旗海滩，6公里蛮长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步道，爱肚鸡耶，我也是，超猪肋排，来上公家下公都按好这个好吃。顺便海岸行路看风景，唱还是猪肋排，结果 hamburger 好吃，真的啦，猪肋排姐回台湾再请你。顺便海岸行路看风景 ，take a walk along the beach and enjoy the view。